朋友们好，我是骑自行车从安徽去普洱的小龚。昨天晚上从渭河源下来以后，来到我们竹镇下面的这个村子，在这个广场露营度过了一晚。今天呢，打算是要往兰州方向继续出发了。今天是一个灰尘的大晴天，大太阳。我换上了我这顶新帽子，这个帽子买了有好几天了，跟这个红色的帽子都是新买的，在一个小镇上，这个是15块钱，这个是12块钱。还挺划算的，那我们就收拾东西接着出发吧。今天吃酸菜牛肉面，加了一份牛肉，一个小菜。太壮观了，兄弟们！你能想象吗？这里1万年以前曾是一片汪洋大海，看那些厚厚的黄土层，它都是由沙尘暴的灰尘堆积而成。1万年增加1米，成就了今天的黄土高原。太阳就在这个地方，但是却看不见，被云雾和沙尘完完全全的遮挡住了。总谓浮云能蔽日，长安不见使人愁。此地以西去长安有600公里了，自然是看不见长安了。这喷的是水吗？不会吧？我再躲一点。他等我过去吗？那我也过去吧。怎么不洒了？好，继续开动。这个路洒水肯定是准备大修了，也不知道前面这个路持续有多长。这是上坡，骑不了这个路况。海拔现在有2600米了，它就是来来回回的上下上下。到兰州的话，兰州市区海拔应该是1600米左右，到时候会下降个1000米，会一路下坡。我现在知道这个路是怎么没的了，就是被刚刚那个大机器给吃掉，然后再往前面拉土的货车那里倾倒。还是第一次见的，原来是这样的。去天水的时候修隧道要绕路，现在去兰州这条路又大修，走这样的烂路，运气真不好呢。芝麻开门，昨天捡到了一个房子。昨天晚上在这个空房子过了一晚，门口就是乡道，这样的一个房子，建好了没有正式使用。地上这个痕迹好像是之前有人露过营，烧过火。今天天气挺好的，现在的海拔有个2500米，这一块都是黄土高坡，一整个就是上坡下坡。下面零零散散的有这几户人家。
那些黑色的东西，你们知道是什么吗？刚刚播种过的梯田，然后用那个肯定是防紫外线的东西，就黑色的一块大布给它盖起来。因为紫外线太阳太强烈的话，它肯定是长不出来。这边也在播种，半机械式啊。下雨了，下雨了！有没有地方能躲一下雨呢？连续下坡，现在是连续下坡，这个雨越下越紧了。啊！这个雨里面带着的都是那种沙尘。雨点砸下来，我衣服里面都是一个黄点儿，一个黄点儿。我这个下坡速度有50码。终于从山上下来了，现在在这个超市不下雨吧，走不了了。老板，这有炭火炉，来烤一下。这么看，哎呀，你很远的很呐，是这边挂过来的，就是新疆这么挂了过来，银川、内蒙啊，他们离内蒙近啊。下雪了，下大雪了。这个营养快线直接放在这个炭火炉上面加热。还是温的。看这个货架上面有一块石头，是一块岩石哈。问了一下大爷，这个也叫水锈石，是从溶洞里面采出来的。我查了一下这个水锈石，它的成分是由碳酸镁、碳酸钙还有二氧化碳，经过好几千年的这种反应自然形成的，还是挺神奇的吧？小的可以做这种盆景，大号的可以做那种假山那种景观。这个味道有一种就是很刺鼻的土腥味儿，反正是不好闻哈，不好闻。是老板的另外一个房子，然后把车子停在这儿。你看这上面全是雪。老板说今天让我住在这里，这会儿他已经去吃饭了，说还要给我带点饭回来吃。现在我就是代理老板，这个店现在就我自己。大爷今晚想让我在他的2楼住，想了一下，实在是不好意思，太添麻烦了。我就跟大爷说，我今天住在你这个小房间吧，就是放自行车这个房间。这个应该是大爷的一个库房吧，这里面还有之前应该是没卖出去的烟花爆竹，这地方挺好的，刚好这块地方足够大，把帐篷给搭了起来，只要遮风挡雨就足够了，对吧？现在的温度是1度，到了明天最低温度会来到零下5度，又开始降温了。
这两天全国都在刮极端大风，有的地方好像要10到12级的阵风，太恐怖了。也不知道明天会怎么样，希望明天兰州这边的天气好一点吧，起码风小一点。祈祷。来看一下天气吧。哦，是个晴天，天气还可以。山坡上的雪都已经化了，这个屋檐上那片雪还在继续化，还在滴水。是可以出发的日期。有太阳，不过体感温度还是很低。一会儿跟大爷告别，就接着出发吧。到兰州市有个60来公里，前面一段是个上坡，然后接着就是一路下坡，下到兰州市。天气不错，非常可以。在外面给我的包晒了一下，昨天渗了。在外面给我的包晒了一下，昨天渗了好多水进去。这个不知道是我没拉好还是怎么回事。去年的时候这个包防水性能还是非常好的，昨天渗了很多的水。看这个天，那边全是灰尘啊，全是灰尘。把门锁上。大爷，我走了。哦，多谢你的照顾。哎，不用，给你添麻烦了，给你添麻烦了。啊，不麻烦，不麻烦。哎呦，没叫我为这吃，也没叫我健康。哎，好，保重啊，好，这次别过了，大爷。哎，好，再见，我走了哈，走了。下次再好嘞，路过了就来。好嘞。好，你就买走啊。哎，好嘞。好嘞，好嘞，大爷再见啊！再见，拜拜。三姐，牛肉面。是的吗？三姐。哦，听不懂。啊，啥个牛肉面？宽的，吃的，说的啥？实的还是宽的？宽的。哦。前面要下坡喽。喝水第一口必须要漱一下，因为嘴里面都是沙子。这条路下去开始并入312国道了，是我走过最长的一条国道。起点是在上海市黄浦区，终点是在新疆的霍尔果斯。在霍尔果斯口岸国门的那个门里面，我去过。我走到个终点。